觉得是不是到这边而已？对啊，这边让好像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巨大 C 的小蔡啊。夏天哦，真的非常炎热哈。现在6月到10月哦，整个都是热烘烘的。这个台湾的夏天是非常长了。那我们修车店家呢，在夏天最常遇到的不外乎就是冷气跟冷却系统的故障。那冷却系统呢，又有像水箱啦、水龟啦，然后或者是等等之类的。那比较少见的就是这个冷却风扇的问题。那我们现在这一台就遇到的状况，就是它的冷却风扇呢，在运作的时候，那个噪音非常大这种声音呢。那其实这个马达用久了或者车龄比较久了，它这个马达的损坏的机会就越大。一般来讲，就是它偏心嘛，比如说它的铜套后面的铜套可能已经磨损了，磨到一个不行了，所以导致它会偏心。那偏心的时候，这个椭圆在转的话，那个声音都会更大。我早期也遇过偏摆到很大的时候，那个叶片在转的时候，它是直接磨到那个风扇的集风罩，整个外框 case 它去磨到那个格栅的那个肋条。这个是也蛮危险的那有些是会并发着有一些像铜芯发烫的一个臭味，就是臭这个奇怪就什么焦味这种，那总之都好，那就是风扇还是要让它保持正常，不然很容易遇到高温的。那顺道提醒一下，像有时候你在开车可能会有以下状况，或许可能跟你的冷却或是冷气系统可能有故障。这提醒一下，像有时候我们在市区开车，你可能会发现，冷气有打开的情形下，我在市区开，怎么好像不是很冷？你开到高速公路的时候，就觉得，就正常了，就非常冷。那有时候你可能在市区行走，能发现，水温也比较高，可能都在刻度的中间以上。那但是你可能开上高速公路、快速道路或速度快一点的时候，它又正常，可能维持在1/3左右。那这个就是一个警讯了。一般来讲，可能风扇它的效率不好那我一般来讲，为什么会这么说呢？因为我们在开车的时候，车头这个是撞风会把热量从前面往后带。前面依序呢就是散热片，就是冷气的散热片。那再来就是水箱，然后再来就风扇。那时候如果降温够，风扇是不会运作的，热量往后带。但是如果说你遇到的状况是，市区行走，我们没有办法撞风，那这时候温度点这个临界点一到，它就开始风扇马达往后抽，那所以你就会产生这种，奇怪，我在市区行走好像不是冷气不是很冷，温度比较高，但是你开到快速道路、高速公路速度快一点的时候就正常。这是一个小小的判断技巧了，可以借此判断，有可能是你风扇的问题，也有可能是你的水箱循环不好，所以它需要额外的撞风，它才能冷却。也有可能是你冷气系统散热片可能循环不好，这都有可能。但还是以进厂检查为主。无论如何呢，夏天天气热千万不能让车子发烧，到时候可能修引擎啦、修冷气啦。其实这个在整个7月，其实我们面对到冷气、冷却这2大系统就是常客。像换水箱、换风扇、换冷气压缩机、换冷排，这些都要特别注意。好了，简单跟各位介绍一下在 RAV4 MK4 的这个风扇的状况，附上前面的一些维修照片。如果有任何问题呢，欢迎在线上跟我们做洽询。我是巨大车业的小蔡，我们下次见了，拜拜。